来吧，新玩具叉社的铁皮和救护车是同期出货的。前期我们已经把铁皮的一个正边做完了，现在正好用救护车来拍一下逆边。盒子外包装跟铁皮是差不多的形式，而且峰会挺魔鬼的啊！这俩人都是在方舟上即将死亡的最后一幕。制品方面依旧是说明书、人物卡、贴纸。配件内容：车厢格纳库和脚底的滑水板。除此之外，这一大兜的配件，救护车的相关内容也是跟铁皮有些许的不同，更多的有医护的零件以及扳手。另外还带了一兜，里边有救护车做实验的烧杯、量瓶和试管。来看玩具的实物，车型状态下跟铁皮是一样的，密合包裹的都非常不错，变形到位，推车滚动无压力。只不过车顶上面多出来了一个红色的警灯，透明零件材质制作。车变人的话就要简单很多了，因为不需要更多的去密合卡扣的严丝合缝。我们先把上方的这个灯折一下，翻进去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先从屁股后边拆起，在车尾部保险杠侧面这里左右的插扣打开，这地方插的还是挺紧的，扣松，双关节把它立平。卸开，然后整体的抠开这一块面板，翻折180度，到底之后会有一个卡住的感觉，吧嗒一声，然后对折上方，再把侧面的三角区叠回来，后边这里已经拆松了，我们把这一块面板旋转270度，也就是转1圈半。再往上折90度，贴起来。这个时候往上卷90，把它拉开。腿部侧面这里打开2个卡扣，打松。然后前方的保险杠这里往下折，拆开这里边的夹角缝隙，90度旋转下来。拉着车轮的位置往下拆开这里边的2个卡扣。稍微的捏一点韧性，让着这个关节90度立过来。好，上下身体全部拆松之后，顶开前边的关节，后边的这里两边的卡扣折开，挪开，挪，然后拉出这根的滑道，180度翻上去，折到车镜。翻开这2个扣子，解开这个地方，然后滑道从根部车顶的位置拉出，旋转180度卡上来。现在也是为了腾开所有里边的空间，然后就说到这个地方挺危险、挺别扭的一个 Z 字折叠，把它拉长，拉到一定的长度之后啊，卸开这个盖子，我们顺着这里边旋转180度。先把腰部这块的转出来，然后左右2个车灯转一下，把这个仿真的车灯转进去，把这个4K 的转进去，把720P 的转出来，然后这个盖子胸口这边折叠好。现在开始先处理下半身，上边这里我们就支撑在这儿啊，毕竟腰部这太细了。左右打开中间连接插扣的位置，这个时候胯部左右滑槽拉开，里边有一个卡点，拉到底以后有吧嗒的锁定感。后腰这里左右张开，方块的零件回归，把腰部拼起来，一条腿一条腿来变。侧面的这块盖子我们刚才已经翻开了，把轮子藏起来，盖子回归，这里块合金零件，2个卡扣结合。再把这一块面板贴上去，回归，顺着前方这里卷动开这一块板材，拉下来，脚尖儿提上去，脚后跟旋转180度，再往里贴，顺着这一段关节对折，里边所有的卡扣找准位置，定。腿部我们就变好了，然后打开这一块板子下方的插扣。往长，里边有个双段的关节，这块挺紧的，往长拉，好，拽出来，
再把这块板子扣合。腿部现在才算变形完毕。下半盘全部搞定之后，我们稍微的往前折一折，把腰腹部的这一块也往前折。中间这里啊，记得把这两个边儿我们先让过来，腾出更多的空间以后，把这一块顺着脸前方，注意转，夹角的位置让开，整体的拧180度，胳膊拧过来，好。把车顶换一个方向，前面的挡风玻璃再旋转180度，翻折过来。注意肚子里边往里装的时候啊，先往上提，提上来之后，把它往下翻折，保险杠归位，侧面的这一块往下撇一定的角度，和轮子正拼成方的，然后再旋转180度，贴成这个样子。另外的一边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操作。先把这里往后折叠，注意这个保险杠的位置往里窝。接着顺着根部旋转180度放下来，这一块吧要尽量的从根部这里啊往前胸去贴，贴到底以后，再把肚子里边藏着很多面板装载进去。腰部这里会出现一个卡扣，顺着这里结合咬住。整理一下侧面的轮子，翻折这块三角区插入到这个缝隙里面，往下窝。在窝的时候注意一定要保持这个滑道是拉满的状态。装下来的时候注意这里的两个插点，这块凸出来的位置啊有点不好找，但是因为模具精度和尺寸都卡得很好，所以你放下来的时候自然就定上去了。把这两处卡扣结合到位，这块的尽量往下压，让它凸出来一点点，再往里翻折这块零件，继续扣。接着就可以把胸口的挡风玻璃拼起来。注意这个边缘有一个小波点，这里的插扣对应，挂上，贴平。扣合完整以后，这个面还是贴的挺齐的。胳膊旋转到上方，180度齿轮关节拉下来，顺着这里边拉长，然后就是这个很难翻出的拳头了。啊，这个地方，哎，这回还好啊，很顺畅，还好，很给面子啊。那么好，最后整理一下，这款叉摄的救护车逆变就完成了。360度来看一下，其实不论是人形的身材啊，有一些元素、还原度、美型度都是很到位的，非常的不错，并没有腰刀这些累赘的地方，背后也是干干净净的。但唯一的问题是设计底层逻辑的问题，胳膊这里会出现悬空的状态，胳膊肘屈臂的时候，这块的肘关节会很诡异，因为小臂过长，它把关节坐在了肩膀头子这里啊。再有就是弯腰关节，虽然这里可以实现弯腰拆开这个卡扣，但是脱肉现象很严重，再加上这个扣子太过于薄弱啊，这个地方卡起来就不是很稳定的，所以也挺危险，小心一些，毕竟前方这个地方的转轴受力太严重了。最后的毛病就是因为脚底的变形需要，所以这一块门板堆叠下来以后，很容易呈现出三角形态，导致这个地方就跟不倒翁似的，很容易后仰。那么主要问题就是这些，除此之外，这一款不论人形和车型的完成度都很好，做工、用料、材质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再加上丰富的配件，也算是叉摄的一大特色了。那么得嘞，这一期救护车的逆变我们就玩到这儿吧。